想走，陆明，那个，你能不能先回避一下？对不起，这都怪我，我昨晚不该喝那么多。这也不能全怪你，昨晚我也失态了，不该跟你喝那么多。陆明，你马上就要结婚了，不管我们昨晚发生了什么，我们出现在这里本身就是个错误。 真的觉得很抱歉，江总，该抱歉的那个是我。别说这些了，大家都是成年人了，不管昨晚发生了什么，你的婚礼才是最重要的。我们就当什么都没有发生过，好吗？